今天我们继续来玩这个精灵宝可梦的太阳篇。上次我们已经来到了欧哈纳牧场，所以我们直接再从这边开始。上次我们就打到这个训练室这边 ，OK， 五号道路是训练室最主要的地方，然后下面也是有一个这个神奇宝贝的训练中心的、啊、哦，好吧，那我们先往这边走看好了。那我们上次在这边呢，已经弄了几只怪了，然后也遇到了牛奶罐，也抓到了一些。我们应该继续往五号道路的方向前进，这样子。都想买，哈哈，这个老阿伯也是训练师，好吧，我们来看一下吧，跟他 PK 一下。OK， 来看看谁比较厉害。好，双手一摊，绅士伟杰，他叫绅士哎、欸。来吧，我们来看一下。我又来按一下，牵起来。OK， 勾魂眼，新的。这个我都没有哎、欸，等我一下哦。聊天室长没有出来。OK， 好的，来吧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勾魂眼它是什么属性的。它应该也是一般属性的，不过看起来有点怪怪的。我换一架 SJ 好了，还是换回我们的主角，感觉是比较厉害一点点。回来吧。OK， 今天说不定有机会让它变三阶哦，是不是？来吧，再舔。OK， 他快被我舔死了，他、啊、麻痹了，应该可以封住他的那个动态了。所以要再一次吧，再舔一次吧，果然舌舔是最有用的。他怕补血吗？解除麻痹了。哦，还补满，没关系，我就看你有多少麻痹药可以用。我们再跟他舔一次啊，他应该就死了。待会我们私底下自己帮他们补血。去吧。OK。打倒这个阿伯训练师了，我可以帮他照料一下。什么叫玩几层？上面是什么？纯纯之秋，不太会念那个字。好，我们继续往上走好了。这也是吗 ？OK， 他说五号的道路上面有很多宝可梦训练师，水莲队长考验的地方、欸。哎，好吧，我们就走吧，就走吧。五号道路马上就看到了。大叔是我，参加测试参加者李力量。所以他叫我们要先把五号的训练室全部都打败。哈，一来就遇到两个了。我应该先去把那个神奇宝贝恢复一下才对。而且我相信我们这样子打过去应该打得过去。来了，两个小妹妹，双胞胎千琴河来，千琴河木什么来挑战了？小福蛋，这个也是我没看过了。宝宝丁，宝宝丁就是那个胖，是胖丁还是忘记了？的退化的嘛啊、哦。哇，我每次派出永基拉耶，我看一下他们属性都是一般的。哦，妖精的，妖精的我就不知道用什么课了，随便试试看啦、啊，好吧，直接第一样来了。OK， 有效果的，这是有效果的。我们先对宝宝丁，哦，它是有效果。然后另外一只呢，折弯汤匙是干嘛的？好吧，对小福蛋试试看吧。折弯汤匙，今天没有。哦，可以让他命中率降低哦。感觉永基压是比较像辅助的，黑入的大奶罐可以帮你补回血。真的假的？哎呀，我没有用大奶罐，那我应该去把它领出来才对。胖丁哦，胖丁哦，碎啦！八宝丁 KO， 定身法好，让他不能动，好吧？算是辅助类的啦。来吧，定身术成功啦，碎哦！然后给他猛推，这样会不会有攻击加成的作用？再推一次，哦哟，两人首次合作打出这样的默契，算是还不错啦，击中两次了，耶、yeah, ，顺利打倒他们啦！哦 ，SJ 24级的，太棒了！想要学习咬住，我来看一下咬住是什么技能。咬住是二的哎、欸，二能力的、欸，我看一下、哦。哎呦，这个不错哦，我们把红叫换掉好了。好，这样子学了新招了。碎，忘得一干二净，耶、yeah, ！安安安安，小卡比兽18级啊，太棒了！成功战胜了双胞胎了，双倍速。好了，我们达到新的地点嘞，哈乌又在这里了，他对上了另外一个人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剧情，被打败了，有人会打败他？你这小子，看来这个是蛮厉害的哦。看来我们要跟他 PK 了，这个人好可怕。切，你是谁？立体像，你在提防我吗？
格拉吉哦，这么难念。哦，什么跟骷髅队有关系的？好吧，这么唱腔不打不行啊，不打不相似啊。真的又是骷髅龟的头盔了，真的很帅，我也想要一个。来了，骷髅队的格拉吉哦，这应该他们的 BOSS 吧，对不对？超音符，超音符怕什么呢？哇，超音符是飞行系的，好像是要用地面系的，对不对？但是我好像没什么地面系的，没关系啊，随便打，效果不好，你直接用推的啦，好不好？啊，这个效果不好哎，都不好哎，用地面招可能比较有效。我看他打我痛不痛？哦，好痛哦 ，very 痛，撕碎啊，对啊，我痛死了。哎、欸，我换只，哦，痛到爆哎、欸！我要哪只可以用啊？先叫我 S 绝出来好了。哦，痛死了！可是我没有地面系的，我看看我哪泼沙，只有毒系的。卡比兽有效果哎、欸！卡比兽好像不错哦。我们换卡比兽好了，好不好？小卡比兽，18级对17级，我看他的技能都是有效果的。翅膀攻击太帅了，没有击中。电客飞行电也可以哦。欸，再蛇舔一下，蛇舔真是最好用。看看小卡比兽的蛇舔。哦，痛！还好小卡比兽是霸点，舔吧，我舔吧。翅膀攻击，没想到超音符这么强。我们在玩 Pokemon Go 的时候都不觉得他强。OK， 碎 KO 了，太帅了。来吧，看看你下一只什么？木下立志22级了。想学习借力摔小刺怪啊？对，我有小刺怪哦，就差没有皮卡丘啦啊，没有皮卡丘。小卡比兽是零的，可以零的。我看看哪一招比较强，攻击顺序会在必定会命中，我感觉不错哦。威力是70的，我可以把哪一招换掉？发劲可以让它陷入麻痹，我把发劲拍罗是好什么的，拍罗也不错啦哈。好吧，我把发劲弄掉好了。OK， 这只什么啊？它那只叫什么？用火看看，用火看看。火焰牙，嘎嘞！哦，还蛮痛的啊，火还是可以的。我撑得住就好了，撑得住就好。再等下使出我们的第二大招火花 ，Fire Flower。牙好像比较痛哦。我再撞一下，我会死掉。先补血一下。呀，啊那那那，咔嚓，赢了，好吧，不对的也没什么嘛，啊、哦，这样就赢了，照料一下，耶，打败他了，啊，可恨，我居然输了，他好穷，他比刚刚那个还穷，还当什么骷髅队，输了还摆这么酷啊，啊，求战者决心不够吗？什么？这家伙宝可梦不弱，无法战胜大鱼之王啊！我们怎么可能打不赢呢？哎呦，手下要来了，这两个手下要来了，什么意思？哎呦，好像变女的，有一个女的了。你们不要多事，队长都打不赢了，你们怎么可能打得赢呢？退下！哎，你看，这个跟我想的一样，你们连我都打不过了。他的宝可梦很不错，我们废话特地赶来。哎，所以在这边应该要继续跟这个岛的岛主了，继续 PK 了，对不对？两个再呛下。OK。顺利的过这边了，好了，我们帮哈乌给打败他了，辛苦了。如果你要去纯纯之丘考验的话，要先锻炼一下宝可梦，好吧？又给我东西了，太好了，火力碎片，谢谢无踪者的订阅，谢谢骷髅船。接下来是考验的地方，向纯纯之丘出发了。那这边刚好有宝可梦中心啊，
我想可以先绕过去一下嘛，我想先补助一下。哦，这样又被看到了，好烦哦。我以为这样可以绕过去，看来这边得打一打，不打不行，不打不想死。一男一女，清新组合千春和高姐来挑战了、啊。高姐算什么啊？我高进、欸，秃鹰丫头，毛头小鹰，这都鹰字派的哦。小卡比兽哪时进化？我也不知道。哦，我觉得永基啊，真的不是很好用。先把木下力士换掉，你们觉得呢？啊，木下力士先换一下，我先把臭泥拿出来用好了。OK， 我们换了，定身失败了，他使出了左使，咚咚，哦，痛痛，连我这个臭泥你要吃，哦，痛哎、欸，永基啊，快嗝了，哦，这是一场硬战哦。先毒他们好了，好不好？先来一个毒瓦斯，然后永基拉呢？永基拉先换掉好了，我们换成尼鲁仔好了。替换地面的应该可以了。永基拉回来，小卡比兽三十，这么难哦？用格斗打飞行的呢？我、哦、痛哎、欸，尼鲁仔，尼鲁仔吃久力加油，防御提高了。痛！我哎哎、欸，他对我攻击没什么效，二连击，三连击哦！毒瓦斯加油！哇哦，毒瓦斯是双系的，太赞了！一只中了，一只没中，两只都中了。接下来我们可以用拍击了。啊，巴瑞都快没血了，先各自补各自的吧。哦，痛痛痛 ！OK， 哈，死了吧。OK 了，倒下了。哦，这两只都飞行的，没办法了。OK， 剩一只就好解决了，我们就不用担心了。现在是我们的，直接给它咬了啦，咔嚓。OK 嘛，早上就派这只就好了。好难打哦。照料一下。好，永基二十一，我这不叫永幻象光线。幻象光线，我等下要去那个宝可梦中心了，神奇宝贝中心了。哦，这个好有钱哦，1632哎，飞行系都用冰系的板块，可是刚刚格斗唯一是被打死了，我是不是要把牛奶罐领出来，这样比较好？宝可梦中心在前面了，先让我进去一下，拜托拜托。哦，我的嘎仔，哦，先回复一下，乔伊小姐，我来了，乔伊小姐，我们把什么换掉好了？我们把永基家换掉好了，我们把电池怪换过来好了，跟牛肉仔换一下，看这样会不会比较好？哇，好伤药 哦，一个要700呢，倍率贵耶。但是一次可以补比较多吧？我们也是买个20个吧，这样就14000没了，好贵。考验地啊，我看到这边有个任务哎，怎么没有出现？哎呦，又有了，好吧，我们把这只打一打就结束了。准备要去上课了，看一下，嘿，又是他了啊！培育家阿通，阿通贝啊，阿通贝啊，还要用出什么呢？派拉斯哎、欸，啊、哦，派拉斯，派拉斯应该用火的比较好吧？对不对？虫系的哦，他是虫系的，那用火应该。谢谢 Kevin。啊、哦，麻痹了啊、哦、！Damn it！ 但我应该还是可以使用吧。不会不会，不能不能出吧，糟糕，要先解麻痹了，讨厌哦，靠意志力就把那个弄的、啊、刚解完第一个找新手，后面会变富豪了。好啦，直接给他去吧，连胡子都懒，吼吼，强啊，秒杀秒杀秒杀 OK、欸、我们都还没有去抓其他的，就在那边跑来跑去。真要派出圆梦之珠？不用吧，圆丝珠应该继续战斗就可以了。火焰牙，咔嚓！吼，这种感觉，哎、欸，下午大概五点多的时候，是啦，我最喜欢打这种的。小只怪16级啦，什么时候要变三头的？获得640了，烤虫了，虫啊吧。这里有那个果实，我们拿一拿。莓莓果、树果呢？废宅果、蛋白质，真的。
耶、yeah, 好吧，我们这边再弄一只怪我们就要收台了，看看会不会有抓到不一样的。今天都没有抓到不一样。全身的力招是全力无双击的拳。对，我等下去上班。没有，今天没有出地图。好细啊，好好，一击必杀了。全力无双击的拳，拳打脚踢，猛打猛踢，一拳必杀。当 ，OK， 这多好练功啊，对不对？好了好了，不没有要什么怪兽，只是想要抓到不一样。但是在这边弄了几只都没有，好吧，今天差不多先玩到这里，然后下一次呢，我们就要继续往这个春春之丘寻岛诸岛之里的考验地区往前冲。今天呢，虽然没有抓到其他的一些宝可梦，但是也顺利让我们宝可梦学了一些招式，还有多了一些等级。那相信我们下次往这边走的时候，经过下一个试验，应该可以顺利的抵到他们吧。好吧，感谢大家收看我们的精灵宝可梦太阳篇，今天就先玩到这边。如果喜欢我的这个影片呢，或是我的频道，记得帮我按个赞，按个订阅，随时追踪我动态，记得帮我按个铃铛，这样你们就会知道我什么时候开台了。感谢大家收看，大家拜拜。